OK， 现在我到了我的目的地，所以要怎么样还那个 T-bike 呢？就这样子了。看到没有 ？OK， 你找一些是空位的，这边大把空位，红色的，这样的插进去。当然了，我要拿我的东西一下。这样子插进去，插不到的话，你可以移动这里。啊，进了，它就硬了，所以这个时刻你要去那个总行那边。如果你家里有悠游卡的话，有那个 register 了，是在这里。可是因为我们是外国人嘛，所以来到这边用回那个我们的 credit card。哎呀 ，OK， 很容易。我拿我的 credit card 出来，然后在那边你要英文的话按英文 credit card， 请选择信用卡功能。Return by。本次交易请插入信用卡。你要插进去。输入信用卡验证码。是，他要插了。完成后请按确认。他不会 double check 当然。然后我就这个是那号码，所以我就打了 CVV。按 OK。噔噔。换车完成，请取就完成了。信用卡。按 Enter。它有什么呢？好处是什么？不用钱，好好好，不用钱了。OK， 我现在就这个 video 完毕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谢谢大家。